机车小烦恼，Nick 今天教你实用小技巧。有关注我的朋友呢，都应该知道我的日常通勤的代步车就是我旁边的3代进站啦。进站的生产厂商呢，也就是雅马哈。雅马哈是做音乐相关起家的，同时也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乐器制造商。这也就代表着什么？代表进站这部车有音乐的灵魂。随着这部车骑乘时间逐渐累积，在路烂壳也烂的状况下呢，就会开始产生一些异音或者是晃动的状况。其中大家最常遇到的，不管是3代、4代进站，最常遇到的就是它的尾灯会有不寻常的晃动，一直震啊，一直震，一直震的那一种，灯壳就一直甩，一直甩，一直甩。在晃动最扰人的部分呢，则是我常常分不清楚这到底是一台摩托车还是一把乐器。一直晃动又一直制造声音的，我们除了进站以外，我们还想到了一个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好，抱歉，我们继续。身为一个软体工程师，软体工程师朋友也是软体工程师，我的3个工程师朋友呢，也刚好都骑清一色，都是3代进站。目前我去摇过他们的尾灯3台哦，有改装跟全原厂骑5年的效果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好不好？就是会晃。所以今天这支影片，我打算用台币30块钱呢，教大家如何解决这个尾灯不断晃动的问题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先准备30块钱，然后打开购物网站，搜寻糯米肠握把，下单一个看起来像是盗版的握把，准备结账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下拆扶手的工具，拿出已经货到的握把，最后还有一把剪刀。我们先把固定后扶手的4颗螺丝拆下，并且将扶手安置于一旁。接着随便拆开这个握把的包装。拿出本体后，先把握把外端的头部去除，那个是我们用不到的部分。然后沿着握把的凹处剪出一个圆形的胶圈。拿到这个圆形的塑胶圈之后，我们需要把它固定在锁定扶手的附近，当做是一个防震的衬套。不过由于大小可能不会直接符合，这时候需要再做进一步的修改。我们将胶圈直接从中剪断，摊平之后剪掉胶圈前方于1指宽的部分。然后试试看能不能合上去锁点与壳之间的缝隙，记得整个橡胶圈只要塞一半就好了，预留等一下放扶手下去的空间。扶手虽然有4个锁点，我们只要针对后面2个做就可以了。于是在这个步骤呢，我们还要再做一个一模一样的胶圈给另一边所使用。都搞定之后呢，我们就把扶手合上去，让扶手锁点外围卡着我们刚做好的橡胶圈，再依序将螺丝锁上。这时候呢，也不用担心说看起来会不会很丑啊，影响美观。如果你的扶手是深色系的，基本上装上去完全没有违和感。然后我们就来前后对比一下成果吧。最后，我们检查一下我们自己的机车尾灯是不是已经不会再晃动了啊？很好，我们今天的机车小烦恼彻底的 clean 了。你剩下这个要怎么办？这个不然就抽给粉丝好了，这样子他就不用再花30块钱去买这个了，我直接寄给你。我们就在 Instagram 上面见，做一个小小的活动了，好吧？做个小活动就送你废料，直接寄到你家，你就可以让你的扶手跟尾灯都不会再晃动了，